小芳学汤姆猫走路。所以我是要来回走三圈吗？对。先臀部一提，可以来。小芳学汤姆猫走路。好、一回。有那味儿了。小芳学汤姆猫走路。小芳学汤姆猫走路。他好标准啊！好，走完之后，好不情愿。老秦变成 Michael， 变成 Michael。我这腿能单脚。老秦学 Michael， 胳膊，学 Michael， 学 Michael， 大哥，学 Michael。你踩我，这么长？哦，对。他们踩我！你人都走到那儿了，你这还在这儿？是，而且你知道吗？我跟你并排的时候，你就在旁边我。你倒是要，你应该帮他甩一下。对，好的 ，OK， 没问题。伴郎们，肯定是经典的三二一这边。你也太壮了吧你！我都没练，我都……那你哪来的呢？我小时候练的，我已经有五年没健过身了。你瘦，你其实好练啊，你好练，我确实好练，你一练就能出来。你这个也太……你只要补充点蛋白就出来了。我现在是我太久没练了，我刚健身半个月，健身了，好累呀、你要练，你绝对会学得特别好，因为你瘦，你不会出现那种就是多余的肌肉啊，纸包肌啥的。对，你就是一练出那种筋。哎，对，我特别想练那样。补完的时候一定，然后总共上下左右四个方向，在他吃完之后就吃碳水，因为你瘦，所以你必须得补碳水。那你练胳膊吗？胳膊、胸肌这些东西，背肌这些，我背肌更夸张。哎，我想玩一下这个，这怎么玩啊？来，啊，减速是？没有减速。啊，更好，这个就操控滑轮。啊，好，把你拧到底。好。还行。这又是什么？这桌子往你那边走啊。这有啥呀？咱俩怎么感觉这一天游戏太多了？开门。又开始了，就跟那天一样。咱们这行为还是不这样圆的呀？我不知道，弄不上来。你不比直了吗？哦，我用错手指了。我也做。这啥呀？这个嘛，怎么做吧，大哥？对吧，大哥？对，他这样是直的。啊，无名指。无名指不是无名指，食指。哪有无名指的呀？我不会，我还无名指。
这个揣走，这个我带我手上，在好六街买的，不是拿的。这是哦，精油手环，拿一个走，真的可以拿啊。再三确认，怎么没人来选啊？快去拿，免费的。什么免费的？什么都免费，啊、快去拿！哎，这个夏天拍戏用得上。这个真的能拿吗？能拿，真的啊！我问了好多遍。哇，那这个也很可爱。那就挂上了，我跟你说。拿个这个吧，拍六，拿一个特产走。我想要这个。你看我拿一个手表，好可爱，在这里。哎，这个手表感觉还挺好用，我喜欢这个绿色的。对。哎，为什么你这个是粉色的背心啊？我还喜欢蓝色的呢。哎，就不给你啊、哦！那个贴纸，我跟你说，这个是真的好吃，超级好吃。拿一个，超级好吃。还有饰品，这可以带着吧？可以啊，我就打算带着，多好啊！这就是我们的，就是装，就是怎么说搭配。哎，我要去对面。好的嘉宾，快来挑。应有尽有，哎，你也拿一个这个带上。这个拿的感觉太不好意思了。你要不要带这个？那个亮着灯。我们每人都拿一个小手表。灯不可以关吗？不知道怎么关。它是不是在充电啊？在侧面。哎，灭了啊！那你戴这个粉色好看，我觉得。粉色搭配。太亮了。粉色好看。要准备开始吗？啊。那我的零食怎么办？那你帮他拿了吗？没有啊，拿一个，你给他拿，你给他拿。哎，这成橘的了。不是，哎，零食帮我拿走。哈哈，好丢。等一下，兜里还有啊，豆豆啊。打包了，这是。一人一个。给我的。谢谢你。这个是防毒手表。哎，这是什么可爱的东东啊？防毒手表。哦，好，这个是那个电风扇。是反的。你们确定要带上吗？不防水哦，这个。我们这个环节呢叫做 emoji 答题。emoji 答题可能会用到的非常多的这个表情符号。比如说它是四个字，我就要拿四个 emoji 贴在这个题板的这个框里面，然后让我的队友知道我描述的这道题是什么。来，也不一定是四个字就四个 emoji， 只要你能用几个 emoji 来传递这个意思。哦，好，然后我们总共是三分钟，对，来准备，计时开始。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，二。在哪儿？哦，那气球会爆炸的啊！什么东西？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这个什么？月亮之上，月亮之上啊，月亮之上！哇，你好厉害！我们跟我们一组啊，看造化，每次跟你混混。月亮之上，回答正确，回答正确。我也开始猜，看一下我的能耐啊。影视剧三个字，快影视剧，你别看答案，影视剧三个字。好的。啊。这什么？那上面是个什么东西啊？红酒。哦，对，什么东西？红酒吗？红酒？哦，波塔酒，那个。小时代。小时代。波塔红酒在他头上。小时代。往他头上淋红酒，淋一人名三个字。顾里。三个字，三个字。黄。这个有点难了。黄。黄。那什么水？上王一博，王一博，这就猜到，王一博吗？没有，黄子韬。黄子韬，黄子，黄子韬，黄子韬啊，黄子韬，小子嘛，黄子，啊，浪涛，啊，我以为王一博，真像王一，那博，哎，有点王一博也可以，王嘛，王冠，王一，博倒不太像。过来，我教你枪语。嗯，没事儿，因为我刷到你们那个什么，你们那个什么玩的，去的是阿坝州吗？阿坝州萝卜寨，不瓦山萝卜寨。巨冷，
不管山。那我都不到，就不到了，反正是阿爸。枪鱼，因为好多人艾特我，我就看到那个视频了，说让小枪去想象。